纸，我要做左手香皂。左手香之冰凯就有点偏黑紫色，原汁哦。今天做浓浓的左手香皂，颜色好漂亮哦，写有够水耶。大家好，这是我做的左手香的手工皂哈。那我不只用左手香啊哈，我还加了一些麝香木，还有红毛俏来熬煮原汁，然后呢颜色就变得那么清脆哈。那不过大家要注意哦，这个颜色会随着时间慢慢退化。好，这个就是我做的左手香手工皂。